一消全副武装，因为即将对抗的是凶猛虎头蜂，蜂窝筑巢比一个篮球还要大，趁着暗夜蜂群回巢，一举拿下。利用趋光性将虎头蜂引进玻璃盆，底下是40帕米酒，虎头蜂被熏得晕头转向。 接着，一消再拿网子一套，将整颗虎头蜂窝摘除，大功告成，终于一解心头之患。因为光在苗栗，9月份就有5起蜜蜂蜇伤人意外，其中一名71岁老翁被黄角蜂蜇了5针，当场休克。 野蜂蜇人老人家抢救无效，丢了性命。当地里长在里内贴出公告，请大家小心防范。一个月内，光是大型蜂窝拆除，就让他们疲于奔命。你9月份已经摘了几窝了？你隔天至少30窝。早上我们这些乡亲才跟我们通报的。哎呀，但是也不晓得会这么大窝。 秋天正是野蜂繁殖季节，尤其在山区空旷，蜂窝筑巢。71岁老翁上山农作，意外遭蜂群攻击，白白丢了性命。记者彭志明、徐文、彭鑫，苗栗报道。